一年一度的新北平安夜就要在12月24号当天晚上在市民广场热闹开场了。今年民政局还特别结合了宝可梦扩增实境技术，参加的民众只要扫描活动现场的平安背板，就会有知名的牧师来出现在手机荧幕上，云端互动助导。民政局也欢迎民众要多加利用哦。新北平安夜已经迈入第六年，每年都吸引超过上万的市民携家带眷参加。每年的跨族群圆游会以及晚上的大型音乐会都是活动的亮点。民政局今年特别结合宝可梦扩增实境技术，参加的民众只要扫描活动现场的平安背板，就会有意想不到的惊喜出现。今年新北市政府平安夜的活动在12月24号在市民广场举行，这次结合超过20家的教会，现场有超过40个摊位。那我们希望将平安夜爱与幸福的真谛能够传递给每一位市民。今年我们特别结合扩增实境 AR 的技术，那我们邀请这个知名牧师张茂松牧师帮我们来录制，所以每个人到活动会场都可以扫描我们特定的一个的影像，然后之后你就可以让牧师跟你亲自在你的手机上为你祝福。操作的方式相当简单，民众只要扫描活动现场或是民政局官网的平安背板，就会有知名的牧师张茂松出现在手机荧幕上，云端互动助导。另外也有其他好玩的互动，民众不要错过。今年也首度结合28家新北市最知名的餐厅，然后在这活动12月已经开始了，到12月底之间都会有一些优惠活动，那目的就是还是来行销我们新北市的一个平安夜的这个一个活动。民政局表示，除了市民广场的主活动之外，今年新北市的各区也都有特色的庆祝活动，其中树林、乌来、板桥都有阿美族、排湾族等原住民联合圣诞祝祷活动，淡水公所也将在12月17日为爱在淡水圣诞小城来点灯，详情欢迎上民政局的官网查询。记者彭阳树场报道。